今天要为您介绍的是瓦斯弹夹节气文压套件的安装方式，现在为您示范。需要的工具有尖嘴钳、气阀拆解工具以及一个一字起。首先，先将这个气阀拆下来。然后再将这个 C 扣拆下来，好，弹簧一定要记得不要拉掉。再将我们的这个稳压套件放进去，然后再将这个 C 扣装回来，好，再拿出尖嘴钳把这个 C 扣装回去，最后再将气阀装回到弹夹。这样就完成了，这样就安装完成了。好，谢谢各位。